专辑当中有一首我非常喜欢的歌曲，叫做《准备好要爱》。歌词是何华老师写的，那曲呢是刘永辉老师写的，编曲是袁伟强老师写的。这场雨停了。这一首歌《准备好要爱》呢，其实在曲风方面会有一些慢摇滚的感觉，这也是我之前很少尝试过的曲风，也希望能够让自己有一些更多的突破。这首歌歌词也有专门帮我量身打造的一种感觉，因为我在前段时间也在台湾过了22岁的生日，22岁在内地算是法定可以结婚的年龄了。何老师呢就帮我写了这一首歌，他觉得我应该要准备好了。他也跟我说，不能再太慢热，不能再太害羞，还是需要让自己有一些改变。我自己告诉自己了，我是准备好要爱。